创纪录的干旱，连绵的野火，肆虐的洪水。It shows that climate change is affecting every region on our planet. 极端天气越发频繁。Atmosphere has been exposed to doping. 气候变化灾难还有机会避免吗？ Have we lost the hope? No one yes. According to this report, we are still having a chance to stop the negative climate trend during the mid of this century. 新闻1+1今晚关注：全球变暖拉响红色警报。晚上好，欢迎收看正在直播的新闻1+1。这两天，一份来自联合国的气候报告一经发布，马上就在全球引起了舆论的广泛关注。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对他的评价是：这是一份向人类发出的红色警报。接下来，我们就不妨看一下，我们从这个报告里面摘录了3句话，我们看一下。毋庸置疑，人类活动影响已经造成了大气、海洋和陆地变暖。大气圈、海洋、冰冻圈和生物圈发生了广泛而迅速的变化。还有一句，当前气候变化出现在整个气候系统的尺度上，气候系统的许多层面在当前状态，在过去几个世纪甚至几千年来都是前所未有的。第3句话，人类活动造成的气候变化已经影响到全球每个区域的很多天气和气候极端事件。其实我们联想到现实，就在刚刚过去的、正在身处的这个夏天，全球真的是有很多地方出现了非常极端的、异常的这种气候情况，而且是深刻地影响到了人们的正常生活。联想到这一份报告里面的这句话，这种情况可能在过去几千年里面是从来没有过的。某种程度上，人类正在自食自己酿造的这个苦果。假如我们迷途知返，现在就改，会不会好起来呢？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关注这个话题。人类的影响已经使大气、海洋和陆地变暖，这是明确的。这两天，一份红色预警就来自联合国政府间气候变化专门委员会最新发布的一份气候报告。在报告开头部分，几乎是用最强烈的措辞，向世界发出气候变化所带来危机的强烈预警。It is indisputable that human activities are causing climate change and making extreme weather events more frequent and severe. Second, it shows that climate change is affecting every region on our planet. 正如报告所说，今年夏天全球多地已经出现了多起极端天气事件。近日，位于南半球的巴西遭遇到了极寒天气。近日，美国西部地区遭遇大面积严重干旱，覆盖世界第1大岛格陵兰岛的冰盖正在大面积融化。由于持续强降雨，比利时南部瓦隆大区发生洪涝灾害。On va bien sur la Lune, on donne des milliards pour aller faire un tour de 2 heures ou 3 heures, je ne sais pas le temps qu'ils mettent. Pourquoi est-ce qu'on ne trouve pas des solutions sur la Terre et pas là au-dessus? L'argent, il peut être employé autrement. 这份报告称，由于全球变暖，过去每50年才发生一次的极端高温，现在预计每6年就会出现一次。同时，暴雨和干旱也将变得更加频繁。这是联合国政府间气候变化专门委员会首次量化了极端天气和气候事件在气候变暖情况下发生的可能性。Atmosphere has been exposed to doping, which means that we have begun observing climate extremes more often than before. That means record-breaking temperatures, drought, forest fires observed also this year and also during these days in Greece, in California, for example. We have also more water vapor in the atmosphere, which has led to severe flooding problems as observed in Central Europe and China recently with several casualties, unfortunately. 报告同时还对不远的未来做出预测。报告显示，自1850年至1900年以来，人类活动产生的温室气体排放造成了约1.1摄氏度升温。预计未来20年，全球平均温度将达到或超过1.5摄氏度升温。而巴黎协定的目标是各方要把全球平均气温升高控制在2摄氏度之内，并为把升温控制在1.5摄氏度之内而努力。
报告称，如果人类的努力见效，全球变暖的过程很可能会停止。而最糟糕的设想是，如果世界各国几乎没有采取措施减少排放，到2100年，全球气温可能会比工业化前水平高出3摄氏度到6摄氏度，这将带来灾难性的后果。Have we lost the hope? No one yes. According to this report, we are still having a chance to stop the negative climate trend during the mid of this century by especially limiting the use of fossil fuels and by stopping deforestation. 其实大自然的包容性呢是很强的，人类对于大自然的这种无限制的攫取，它总是慢慢的有滞后性的反映出来，无非就是反应的速度可能到，比如说到今年当下就会变得更加的快一些，然后烈度更加强一些。我们不妨看一下气候变化导致哪些这个气候一些异常呢？比如说极端的高温事件、海洋热浪、强降水的频率和强度增加，部分地区出现农业和生态的干旱，强热带气旋的比例增加，包括很严重的一件事是北极的海冰和积雪，还有多年的冻土正在减少。那么这份来自联合国的报告，它关键是不仅是权威，而且是来自全球的很多顶尖的科学家一同参与了这个报告的撰写。接下来我们就来连线国家气候中心的副主任曹清晨，他作为中国政府代表团的核心成员，参加了7月26号到8月6号召开的联合国有关气候问题的全会。在这个全会上，审议通过了联合国第6次评估报告第1工作组的报告，也就是我们今天关注的这份报告。好了，曹主任，这份报告一出，全世界都应当说是，尤其是古特雷斯秘书长说的，这是一个红色警告。这份报告的结果，希望给全世界带来一个什么样的结论？这份报告，强调了这个气候变化的这个程度是以史无前例的在发生，同时呢，人类活动导致的影响对气候系统的干扰实际上是越来越明显。对于干扰这个问题呢，应该说过去的30多年，实际上科学的认识是在不断的发展的。从最早的1990年，这个 IPCC 推出的第1份报告，当时认为只是人类活动是极少的干预。到了2013年第5次评估报告的时候，当时给出来的这个信度就达到了很可能，也就是说95%以上的信度都认为人类活动是主要的因素。那在这份报告里头，实际上更进一步地强化了人类活动对气候系统的干扰。我们看到这个干扰从原来的大气圈，就是对温度降水的特别是以温度为主的这个影响，现在已经更多的从包括海洋、冰冻圈、生物圈里头都可以识别到，以及很多重要的极端事件。所以我们也可以清楚地看到。自工业化革命以来，人类活动排放的大量的温室气体，它在给我们带来日益美好的生活和现代化发展的这个红利的情况下，它也给地球的生态系统和社会经济带来了负面的不利的影响。曹主任，您看，今年全世界各地都会陆续的真的是点状变成了一种就是连点成面，看到了很多非常极端的、非常恶劣的气候的发生。如果从这个您作为一名科学家，就是能不能说，我们从平均的这个值来说的话，是不是已经到了一个恶劣的程度了？这个气候处在一种被人类破坏的，已经是可以说是恶劣的程度了。应该说从现在的观测和研究来看，气候系统的很多的层面都已经反映出了大量的就极端的这种变化，但是这种变化呢，还在不断的发生，所以现在呢，我们只能说它已经在急剧地影响了我们自然的生态系统和社会经济系统，但是不能说现在已经到了
不可逆转的程度。那换句话说，也就是现在并没有到了一个不可逆的这样的一个进程。如果人类有所作为的话，还是可以终止，甚至是可逆的，可以这么理解吗？可以，但是呢，我们也要看到这个气候系统，它对就是它相应来说，这个响应它还存在一定的滞后。简单的说，就是即使我们今天都停止了排放，实际上气候系统它有些过程，特别是比如说跟海洋有关的一些过程，它还会这个负面的影响还会延续几百年甚至上千年。比如海平面的上升，它甚至会影响延续上千年的这个过程。所以这里头它也带来了就是怎么样更好的从适应的角度来加强应对气候变化的一些思考。曹主任，您看啊，这个报告里面有这么一句话，说全球地表平均温度和工业化前相比的话，上升了大概1度。在我们非专业人士看来，1度几乎可以忽略不计。那么在你们专业人士看来，这1度意味着什么？他说的是全球平均地表温度上升了1度。我们应该这么来理解，这个1度。它并不代表我们每个人所处的这个位置、这个地区它是1度，可能有些地区已经超过了1度，甚至1.5度，但是有些地方也许还没有到1度。那我们说这1度，我们目前已经看到了，比如说高温热浪、暴雨洪水、冰川的融化、冻土的消融。海平面的上升，很多的极端事件的发生，但是呢，我们说如果未来要上升，跟工业化革命比，温升要再上升1.5度或者2度，我就举一个例子，科学研究也已经表明了，如果未来温升上升1.5度的话，那这个全球人口中至少遭遇高温热浪，就是每5年遭遇1次高温热浪的这个人口的比例，就会从1.5度温升的1.5度14%，上升到如果到2度的话，就会达到37%。所以我们看到，实际上它影响的这种范围、广度和这个深度都是非常明显的。那这种变化，它就会带来。不光是一些要素的这个变化，它最重要还会影响我们整个的人类的一些生存、生产以及社会经济、基础设施、粮食生产，包括生态系统的方方面面很多的方面。好的，曹主任，稍后我们再继续跟您连线。就像刚才曹主任说的，哪怕人类就是现在停止一切对大自然的排放的话，那么大自然的这种滞后性恐怕还要，尤其是海洋，也要消化几百甚至上千年。这就意味着很多事情人类必须从现在就开始做。继续关注。联合国最新发布的这份《气候变化2021自然科学基础报告》，234位作者，有15位来自中国，他们都参与了报告正文的撰写。另外，还有几十位中国专家提供了相关图表等内容。而从第一工作组成立到报告发布，科学家们前后共花费了5年时间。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国际合作的活动，这样是呢 ，IPCC 呢应该是一个多国学者、不同学科之间的交叉。对我们来讲，就是说所有人来讲呢，都是一个相互了解、相互促进的一个过程，更好的去理解我们现在的气候变化的一个最新认识和认知。事实上，全球气候变暖也正在进一步影响着中国。比如，在刚刚过去的7月，河南郑州、开封、新乡等地就遭遇了极其罕见的暴雨袭击。目前已经给河南全省造成的直接经济损失就超过了1300亿，302人遇难，50人失踪。此外，还有地处塔里木盆地中央的塔克拉玛干沙漠也正在遭遇洪水灾害。很多人在问，河南的特大暴雨灾害与气候变暖以及全球极端气候增多有关系吗？今年以来，这个全球的天气气候形势还是非常复杂的。极端天气气候事件这个频发，
就是1到7月份，全球的平均的气温呢为13.6摄氏度，较常年同期偏高了1.5摄氏度，也是1961年以来同期的这个第2高。全球的平均的降水量呢，较常年同期偏多了13.1%。全球气候变化究竟会对中国造成怎样的影响？今年8月4号，中国气象局国家气候中心发布的《中国气候变化蓝皮书2021》就对全球气候变化所带来的影响作出预警。蓝皮书指出，目前中国的气候变暖也依然在持续，极端天气气候事件风险也在进一步加剧。全球变暖，但对于今年这些全球的极端天气气候事件的具体的贡献的比例。我觉得还是要有待进一步的研究，但是呢，这个全球变暖加剧了极端天气气候事件发生的频率和强度，我想这个结论呢还是得到了广泛的这个认可。蓝皮书还指出，中国作为全球气候变化的敏感区和影响显著区，升温速率已明显高于同期全球平均水平。事实上，应对全球气候变暖带来的不利影响，中国一直在行动。2020年底，中国单位 GDP 二氧化碳排放较2005年降低了约48.4%，已经超额完成向国际社会承诺的下降40%至45%的目标。同样，在2020年，巴黎协定签署5周年，中国向世界承诺，要在2030年前实现碳达峰，2060年前力争实现碳中和。环球同此凉热，在这个世界上，恐怕在全球变暖的这样一个趋势下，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没有任何一个角落能够逃脱。接下来我们继续来连线曹主任。曹主任，那您说这个全球变暖对于我们国家的影响是什么？因为中国呢处于东亚的季风区，气候类型也非常复杂，气候的这个区域的差异也非常大。比如，仅是以温度为例，从1961年到2020年，中国的平均的气温大概每10年是上升了0.26度，全球大概是每10年是0.20度。所以，中国实际上是气候变化的敏感区和脆弱区。那我想举一个例子，比如说青藏高原，青藏高原的这个温度的变化，基本上是同期全球的2倍。我们看到青藏高原这些年，冰川消融、冻土退化，包括这个由气象灾害也是非常多。我们经常听到的一些冰湖的这种现象也不断的频发出现。对于我们中国的，比如东部地区、东部沿海地区，实际上中国的人口的60%-70%以上，经济 GDP 的60%-70%以上，都是在我们东部的沿海地区。那这些地区呢，这些年我们看到，包括极端的这个降水、强的台风，特别是这2年，我们看到很多台风不断这个位置路径向北在移动，那再加上海平面的这种上升，实际上现在出现了很多多碰头并发的复合性的一些灾害。那这种灾害对我们整个国家会造成非常大的影响。曹主任，刚才我们说到的是对中国的影响，那么我们换一个角度，我们中国对于这个碳减排啊等等一系列的举措，又会对全球变暖带来什么样的这种作用？我前面也说了，由于人类的这个干扰，实际上就是人类排放的大量的温室气体，导致了全球的这个变暖。那这个排放呢，从工业化革命开始，实际上就历史累积造成的。那我们看到中国作为全球的这个一份子，我们的积极的行动，我们在减排的努力，实际上就是对全球气候变化的这个减缓的增速起到了重要的这个贡献。那我们对于老百姓，我们也看到这些年由于不断的生态环境的保护、节能减排的一系列的努力，我们看到蓝天更多了，环境更好了，
包括它带来的对高质量的经济建设的这个发展，也带来了很大的这个作用，促进了科技的创新，也带动了一些新兴行业的就业的提高。所以从全球的这个角度来说，中国作为负责任的大国，来承担践行人类命运共同体的这种理念，实际上是对全球最好的一种贡献，也是一个最好的示范。尤其是对发展中国家，我们的很多的经验可以给他们更好的分享。曹主任，我们最后用很短的时间，您简要的说一下，就是现实有多紧迫？因为人类作了这么多年，现在有这么一份报告，现实的提醒着大家，现实多紧迫。现实从一系列数据我们看到，的确是非常紧迫。但是我们也要看到，地球是人类共同的，这排放是由于历史的，由于所有国家的排放，所以呢，就是全球合作的努力是对这个紧迫性最好的一个答案。只有通过全球合作努力，才能建设更好的、美丽的地球的家园。好的，非常感谢曹主任。人类和生存的这个大自然之间呢，应当说是作用力和反作用力之间的关系。不管是你毁它也好，不管是你珍爱它也好，大自然总会用自己的方式，慢慢的，虽然有些迟后的，去回报给人类。那么这么多年，人类发展，一方面是建设了自己属于人类的文明，另外一方面也是对大自然、对这个地球有了破坏。那么我们有能力去破坏，同样我们也有决心和有能力去建设，把它建设得更加美好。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再见。